为改善农业生产环境，便利农产运输交通，彰化县政府配合番社、外埔早期农地重划区，进行南北五路等五条农路更新路面铺设柏油。九日上午，彰化县长卓伯源特别前往福兴乡龙兴宫社区活动中心，参与早期农地重划区更新改善农水路后续路面铺设柏油工程说明会。咱今日吼，来到咱福兴乡咱的外埔环保家吼来视察咱早期农地重划实施的道路吼。根据过去的标准呢，咱的农地重划所实施的道路呢，是咱的翠石路面吼。咱知讲即卖社会进步农机的发展吼，佮咱真侪农路呢拢已经兼有交通的功能吼。所以咱今日视察的结果呢，认为讲，即早期的农地重划道路必须要加封辟油吼。加封辟油呢，会当方便咱农民朋友来运输咱的农产品吼，让大家呢做产运送方便。另外嘛是会当替咱地方来即个便利交通的即个功能吼。所以今日透早呢咱伫福兴乡的农青宫吼，甲咱的村长代表乡长大家开会结果吼，即几条拢爱做所以咱今日呢来现场看吼，咱即个南北五路顶吼五条总长有1553米吼。咱预计要用382万的经费来甲完成铺设咱地方的民众呢，大家拢感觉讲做这个工课吼，真有意义咱希望讲这个工课当顺利来完成咱民众的期待。借此让农民知道政府对于早期农地重划区适时规划改良及加强农路路面改善工作，以推动农村建设，提升农家生活品质，方便农产运输，达到便民利民的施政目标。公益频道许维珍福兴采访报道。